近日 ,Jasper 的11岁生日之际悄然上演，不仅点燃了社交媒体的热议，更让无数粉丝见证了爱的力量与成长的奇迹。英采儿，这位以率真直爽著称的辣妈、携手、古惑仔、转型暖爸陈小春以及他们的大宝贝 Jasper， 从繁华的香港启程，向着梦幻般的瑞士进发，开启了一场别开生面的生日庆典与家庭探险之旅。当夜色温柔地拥抱了维多利亚港，英采儿一家三口的身影在繁忙的国际机场显得格外温馨。行李车的滚轮声与 Jasper 手中的相机快门声交织成一曲前奏，预示着这场旅行的非凡。 Jasper 这位小寿星用镜头捕捉着每一个出发的瞬间，眼神中闪烁着对未知世界的好奇与向往。而一张不慎泄露的手机屏保意外曝光了弟弟 HoHo 的萌态，虽未同行，但那份跨越时空的兄弟情深却让人倍感温暖。瑞士这片被上帝亲吻过的土地，以它独有的宁静与美丽迎接了远道而来的客人。卢塞恩湖如同一块镶嵌在阿尔卑斯山脚下的蓝宝石，波光粼粼中映照出 Jasper 纯真的笑脸。游艇缓缓划过湖面，不仅划破了水面的宁静，也划开了 Jasper 与父母之间更深的情感链接。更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在这里他们偶遇了同样前来度假的好友杨千嬅与丁子高一家，两家人的欢声笑语瞬间汇聚成湖畔最美的风景线。从湖光山色到科技殿堂，英采儿一家的脚步从未停歇。他们乘坐巴士穿梭于瑞士的乡间小路，最终抵达了瑞士唯一的科学体验馆。在这里 Jasper 仿佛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每一个实验，每一项展示都让他目不暇接，眼中闪烁着对知识的渴望与对未知的好奇。这不仅仅是一次简单的参观，更是 Jasper 心灵成长的又一次飞跃。夜幕降临，一家人在精心挑选的餐厅内为 Jasper 举办了生日派对。 Jasper 换上了象征喜庆的红色卫衣，坐在餐桌前，那份从孩童走向少年的自信与从容，让人不禁感慨时光荏苒。他像个小大人一样与父亲陈小春碰杯，每一个俏皮的动作都透露着成长的喜悦。而陈小春望着儿子日渐挺拔的身影，心中五味杂陈，既有欣慰也有不解。那个曾经黏在他怀里的小不点儿，何时已悄悄长大，甚至开始用兄弟相称。在这场旅行中，英采儿不仅是家庭旅行的策划者，更是气氛的调节者。他的幽默感无处不在，无论是假装对偶遇杨千嬅的震惊，还是调侃陈小春戴口罩墨镜是因为太红，都能瞬间点燃现场的笑点。而 Jasper 面对妈妈英采儿的亲密举动时，那份羞涩与回避仿佛是与父亲陈小春之间无声的默契，让人忍俊不禁的同时，也感受到了母子间细腻而真挚的情感交流。随着 Jasper 的11岁生日庆典缓缓落下帷幕，这场瑞士之旅也画上了圆满的句号。但留给我们的远不只是一场视觉与情感的盛宴，更多的是关于成长、亲情与爱的深刻思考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